云对雨，雪对风，晚照对晴空，来鸿对去雁，宿鸟对鸣虫。云对雨，雪对风，晚照对晴空，来鸿对去雁，宿鸟对鸣虫。三尺剑，六军弓，岭北对江东，人间清暑殿，天上光寒宫。两岸晓烟杨柳绿，一园春雨杏花红。两鬓风霜，徒此造型之客，一蓑烟雨溪边，晚钓之翁。云对雨，雪对风，这是单字对；晚照对晴空，来鸿对去雁，宿鸟对鸣虫，这是双字对。声律启蒙从单字对到双字对，甚至是三字对、五字对、七字对到11字对，声韵协调，朗朗上口，儿童可以从中得到语音、词汇、修辞的训练。春对夏，秋对冬，暮鼓对晨钟，关山对万水，绿竹对苍松。风伏虎，夜公龙，蝴蝶对鸣琼。仙泥双字眼，可觅几花风。春日园中莺佳佳，秋天塞外雁雍雍。秦岭云横，迢递8000远路。巫山雨溪，错时微风。声律启蒙是训练儿童应对、掌握声韵格律的启蒙读物，按照韵脚编写，包罗天文地理、花木鸟兽、人物器物等的虚实应对，对仗工整，对儿童写诗对句作文大有帮助。楼对歌，湖对川，巨海对长江，冗长对违章，玉甲对银刚，情不满必有疮，刀剑对金刚，忠心按时机，利口附加棒，士卒忠心掩马无，借往事到沙龙旁。秋雨潇潇漫澜，浣花都满径，春风袅袅扶疏，绿竹赠银窗。在古代，自私塾的幼童起就开始这种文学修养的训练，对声调、音韵、格律等都有严格的要求，因此一些声律方面的著作也因韵而生。而其中清朝康熙年间的车万玉所编写的《声律启蒙》就是其中较有代表性的一种。茶对酒，赋对诗，言字对婴儿，栽花对种竹，落絮对游丝，四目皆一竹葵，曲玉对鹭鸶，半尺红邯郸，一角白兔蜜，几阵秋风能迎候，一粒春云深知识，直播恩深，过时吞变心之谈。杨公德大，一人数多累之悲。说话要说得好听，文章要写得流畅，音韵和不和谐也是十分重要的。声律启蒙全文音韵铿锵，朗朗上口，节奏响亮，声调和谐，单是读背都已经可以享受其中了。来对往，密对稀，燕舞对莺飞，风清对月朗，露重对烟微，双菊瘦，羽眉肥，鹤鹿对虞姬，晚霞出锦绣，朝露缀珠玑，夏暑客诗70整，秋寒赋念几编一，春水才生，青草岸边渔父去，夕阳半落，绿蓑原上牧童归。我们再把声律启蒙唱成歌，乐趣更无穷。
来对望咪对西烟雾对莺飞，风景对月朗，路中对燕尾，双举手与眉飞，客路对雨季，晚霞树锦绣朝露追逐迹，下属可思其是真，久寒复年纪变异，春水才深，青草岸边渔夫去，夕阳半落，绿蓑原上牧童归。宽对梦是对于现代人来说，除了背诵声律，我们还可以把《声律启蒙》这本书呢作为一部文字游戏书来玩。将文字作为游戏，这是古人的一个传统。游戏能玩得雅致生动，而且充满知识性。我们呢还要向祖先好好学习呢。汉至太平3尺间，周正大定一容易，阴沉上月，只是知愁越多，正满宋春之久，为寒春归。